的几率高达94%。国内的一篇最新研究发现，罹患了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，因为咽喉的肌肉塞住了呼吸道，导致睡梦当中吸入的氧气量变少了。而眼睛又是人体当中最需要氧气的器官之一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罹患了眼中风的几率将会大增94%，青光眼的风险也增加了24%。而这样的研究成果也登上了国际期刊。 睡觉睡不好，打呼还会打到醒过来，不少人深受睡眠呼吸中止症所苦。而现在更发现，这样的症状不止提高导致中风、心肌梗塞的严重风险，连眼睛健康都受影响。国泰医院就有医师研究发现，睡眠呼吸中止症咽喉的肌肉阻塞呼吸道，降低氧气吸入，也因此让眼睛血管缺氧，产生发炎反应，导致罹患严中风和青光眼的风险分别高出一般人94%和24%。成果登上了国际医学期刊。人的眼睛呢，它是人体耗氧量最多的一个器官，眼睛缺氧的话，就会造成眼睛的血液循环不好，然后进而会增加眼睛中风的机会。不止供氧量的问题，由于眼睛在睡眠的时候分泌的防水液也会减少，但只要一睡不好，眼压就会持续上升，同样影响健康。你的眼压的话会一直持续的增高，你的视神经就没有达到那个休息的机会。 那进而会引起视神经萎缩。由于肥胖、会打呼或高血压的民众都容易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。要是出现了眼睛干涩、肿胀的状况，就要特别注意，别轻忽睡不好引发的危机。记者谢汉宏、柯黄明台北采访报道。